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冰的。本次为8月份的营收月报时间，在整理的时候啊，发现很多必玩游戏都已经关服或者早早就停止更新了，但还是不乏一堆3A 级的鬼游戏没有乖乖下去，继续准备在阳间为非作歹。很多人也准备给他们烧金拜拜，每次看到了也是挺无语的。都说游戏玩多了人会电子阳痿，不过也有人乐此不疲啊，所以我们还是来看看本次月报吧。
最后还是要重复废话几句，所有的数据都仅供参考。你想要一个接近精准的数字，可以去参考官方公布的财报资料。那最早会做这些数据的起因，也是因为当时一堆韭菜游戏总是不断割完一轮就烂尾，然后再跑去开新局重来一遍。当时很多人也不相信我说的，或者盲信各路艺人网红的推荐。那最好的办法就只能把他们数据化，并保持追踪来验证可信度。但最后到底有多少人醒悟，就是另一个故事了。今天的影片就到这边，我是明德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